可以拿。买了一个这个。你不用处理，你不用抬升。左中间。我这买的比较大。我看好水的。不准再去那个营地了。为什么？看我在一听我在讲干话，也不知道那么认真。哇！你们太认真去用走的。对，以前呐，那以前他们是去种香菇的。你也不记得我了吧？我知道。哎，好像有形的时候到了。你是4月啊？5月啦。4月。5月3号了。4月3号了。11月15没那么简单。对。我刚刚讲，如果现在忘也是也是不容易啊。我就想说，我拿了你不会用。我真的不会用啦，真的是没在用的。没有热水壶，你说的热水就掉进来。这样。
哎，这么快？哎，好快啊！走。哦，会不会倒？哇，差一点直接摔上面。哎，借我喝一口原味好吗？现在这样，看一下多紧张。哇，哎，汤很好喝。回辣，这款还蛮好吃的，还不错。哎，那你有看我的肉松面包吗？有风味的。你现在什么时候可以去？